记者许卓勋桃园报道，桃园市长郑文灿上午参加活动时谈及有意参选桃园市长的花莲县长傅昆萁时，他淡然表示谁参选对我而言都一样引起热议，不过国民党参选登记已经截止，下周就要举办民调。下午国民党桃园市党部回应，对傅昆萁有意参选没有意见，均予以表达尊重的立场。国民党表示，桃园市长初选已于2月23日截止登记，共有立委陈学圣、前立委杨丽环及市议员鲁明哲三人完成登记，程序依照初选期程于3月25日至27日三天举办民调后产生代表国民党的桃园市长候选人，对于未参加初选的其他参选人，国民党市党部没有意见，均予表达尊重的立场。郑文灿上午参加活动时说，选举一定会有挑战者，但应该要像办喜事一样，而初选期间有些候选人为了造势进行口水战、抹黑比赛，相信选民心中自然会有一把尺来衡量好坏。